大家好，我是阿米，欢迎收看看跨境叫阿米的阿米秀，每天一分钟为你分析跨境电商最新消息。四月三日，第三届直播电商节越秀区分会场在广州流花服装批发市场开幕。据悉，本次分会场系列活动将借力直播电商展示和推广越秀品牌、越秀好货，强力打造直播电商，矩阵强海外订单，以卖全国、卖全球，进一步推动越秀电商产业与本土商品的融合发展。值得注意的是，在开幕式上，越秀流花服饰跨境电商选品中心正式揭牌，标志着越秀区推动传统服装批发市场在直播电商、跨境电商等新业态发展又上新台阶。据介绍，该中心涉及产品展示、买家选品、供应链对接、线上推广等服务于一体的服务平台，并建设24小时共享直播间。另外，在直播节期间，广州流花服装批发市场还将组织百场系列直播活动，通过专场直播、场内走播、机构联播、达人探店等形式，邀请平台头部机构 KOL、KOC 合作，外国驻穗领事馆达人推荐等形式搭建直播矩阵。广州流花服装批发市场还将打造一家因线下创新展销形式，提供线上线下全天候展示体验。据透露，流花服装是广州外贸出口一张亮丽的国际名片。近年来，越秀区充分利用外贸专业市场的优势，鼓励和支持广州流花服装批发市场等专业市场自建或与第三方共建跨境电商平台。其中，广州流花服装批发市场凭借多年海外品牌影响力，建设了跨境垂直服饰电商平台流花猫到猫，聚合商户抱团出海，受到全球采购商关注。据统计，自2021年底上线以来，全球210多个国家和地区的客户访问过流花猫到猫商城， GMV 已经达到5000多万美元。同时，广州流花服装批发市场目前已经建立流花服饰跨境直播中心，直接连接生产和消费，倒逼品牌化、质量化发展，抢占跨境直播新赛道。展望未来，越秀区商务局表示，将在跨境电商的基础上，叠加广州流花服装批发市场采购贸易等全链条渠道，使传统商贸企业享受多重政策红利。1000+万人次阅读，800+万字，1000+多篇的智库洞察，400+期，500+小时，400+万次播放的视频案例，国内外原创跨境案例解读，尽在跨境电商案例商机智库阿米跨境。